太祖皇帝当年初见杨继渊，就是想让孤寡老人、废疾者们皆有所养。大人，皇帝突然宣召随行，你可要多多提防才是。提防什么？这还提防什么？大人，皇上夜临回宫以后，重罚了所有涉事官员，武生兵马司和宣城御史都受到了严厉申斥，万一皇上迁怒于你呢？大人。 陈公公，你东厂的人是越来越能干了。尤大人何出此言？锦衣卫护驾随行，可是头高升迟迟不至，难道不是叫东厂的贩子设计引开了吗？陛下不想兴师动众，还请尤大人莫怪。哎，你看啥呢？老伯，这么大年纪还要下地，您可真辛苦。一看你就是城里来的公子哥，游手好闲的，什么也不懂。 种地都不勤快，上赶着挨饿。人们都说春耕夏耘，秋天丰收，自然得下地忙碌。等到了冬天，总可以歇歇了吧？冬天还得服徭役呢，要是干不好，那是要掉脑袋的。能让我试试吗？ 爷，我少年时也同爷爷下过地，学过一些。好，你试试。公子，这可使不得，你站回去，别碍事。老人家，既然这么辛苦，为什么不去做买卖呢？买卖是你想做就能做的，祖祖辈辈庄稼人，老老实实种地，只要不碰上天灾，还能图个温饱。跑出去做生意。 本钱呢，一天挑个担子，跑个两三百里，赚个一两分薄利，碰上运道不好啊，连糊口都不能，还不如种地呢。哎呀，去去去去去，都是些什么人啊？问东问西的，哎，你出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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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走快走。哎，哼。 陛下，这种野草叫割人疼，叶上有倒钩刺，容易割伤手，还请陛下小心。云州可真是无所不知啊！微臣虽然没有下过地，但是田间地头打探消息总是有的，知道一些不足为奇。这天下间。
最辛苦的就是种田的百姓。的确如此，天下百姓千行百业，何时不苦？谁人不苦呢？没事吧？没事。去玩吧。来，我帮你。老人家，我来，我来。谢谢啊。没事，婆婆，您住哪儿？我们送您回去。就在前面。谢谢。没事。进去歇会儿吧。好。来。在这守着。来，都进来。进来，进来。你们都进去坐会儿。我给你们调碗水喝，啊！啊！稍等，我给你们打水去。老人家，我陪你去。谢谢啊。太祖皇帝当年初建养鸡园，就是想让孤寡老人、废疾者们皆有所养。可是，陛下，北京城养鸡院收留的孤老就有4500人。朝廷也是负累重重，天下之大总有疏漏，你又何必自责呢？不是朕做的不够好，朕昨日问入京的流民到底有几何，一个个竟支支吾吾，百般遮掩，朕心里很难过。如果每个人都能像你一样尽忠职守，这天下的百姓或许会好过很多。从前皇族与皇考忽略了你的才干，今后朕会让你施展所长，干你真正该干的事。水来了。哎，来，先喝碗水吧。谢谢。坐吧。哎，让巡安御史各地重新核查，凡按律法可入养鸡院的，若所在官拒不收养，一律重杖60。谁再敢从中克扣，定严惩不贷。是。陛下，该回宫了。